天然卖场的新口味啊，3重口味，它是藤椒麻酱火鸡面啊，有藤椒的那个麻，加上麻酱的香，再加上火鸡面的辣，3重口味啊，口味很丰富，很好吃。面条呢是这种粗面条，很筋道，一包呢是113克，到手呢14包。好吃，里面还加了煎蛋，19.9到手14包啊。